各位长官好，首先想要请教一下，就是其实昨天有关于这个案9933这个死亡校正回归的这个个案，因为昨天呢台北市的卫生局是答复说是6月27号过世，然后中间呢一直到了8月31号才登打了死亡日期，才产生这个问题。那可是我们还是很好奇，说这中间到底是哪一个环节导致产生这个拖2个月才登记？因为其实也传出说7月的时候社会局就已经有通知医院这边要必须要赶快登入他的死亡日期，但还是错过了这个机会。所以我们是这中间到底是有没有防错或是防呆的机制呢？谢谢。我说明一下，我们通过这个慰问金补偿的办法之后，其实社会局就是非常主动的去收集有关在我们殡葬处火化的这些相关民众的资料，然后主动的通知他们来领取我们的慰问金。那这个个案非常的特别，就是他其实民众有来申请我们的慰问金，那我们也是有他的死亡证明，所以我们已经核发了。那因为同样是 COVID-19 确诊个案，也可以申请中央的慰问金，所以这位民众他就去中央申请，但在中央没有他的死亡通报，才会发现这个案例。那这个案例我们经过查证，所有的过程是这样子的：一个相关的通报，他会有先确诊，确诊完了之后先上传，但是他之后才会死亡。死亡的时候，在医院端他必须要上传2个平台，一个是一般的死亡通报平台，那在法定传染病还有一个法定传染病的法传系统里面的死亡通报平台。那这死亡通报平台里面，我们的同仁好，中心医院区的同仁其实是有上传死亡证明，也有上传他的病历摘要，但是在不同的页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栏位是死亡的日期，那个日期他漏打了，也就是说他上传的资料，他另外一个平台也上传了，这个平台也上传了相关的死亡证明跟病历摘要，但在另外页面的那个死亡日期的栏位他有人为的疏漏，所以在等于说他有上传但没有完成所有的流程。那中央是依照这个死亡日期的这个栏位去搜寻相关的死亡通报，所以他就没有搜到这个个案。那这个个案也是发现了以后，我们当然赶快去捕猎，所以才会有发生所谓的这个校正回归。那这个案子我们也已经把前因后果查清楚，主要真的是有在那个页面，是两个不同的页面，他上传以后，他如果数位批这个所谓的死亡日期的话，那个机制是没有办法给他警示的，也就是说可能防呆机制的部分我们可能也是应该要再去做一些修正。那这个案例的部分，我们对同仁来说他们自己心理压力也很大，我们也目前为止他们也都很清楚知道他们的疏漏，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已经会积极检讨，而且我们也在改善中。那接续再代替中国时报还有苹果日报来追问同样的问题，就是因为刚刚您副市长有提到说他其实同仁的心理压力很大，那所以我们也是有关心说是不是有惩处。那另外因为昨天卫生局在记者会的时候，其实大家对这个所谓的死亡校正回归一直非常的好奇哦，不过因为卫生局一直都没有非常明确的说明，想请问市长是怎么看？然后因为之前其实卫生局的人事也换了一波嘛，那想要知道说接下来是否还是会影响，或者是觉得是不是螺丝松了？谢谢。这个个案他们昨天在查证的时候，因为还要去联谊这边做一些清查，那联谊也是找了非常久他们当时上传的一些状况跟页面，所以这个部分昨天查证的确花了一点时间，但是5、6月的时间是台北市疫情最严重的时候，我相信所有的同仁都是希望把事情做好，那该做的事情他有做，但是没有做到完整，这个是的确是有疏漏，但是我们也相信所有的同仁都是非常努力。那我们也谢谢中央这次的提醒，那这次提醒之后，我们现在已经把我们台北市所有的死亡个案都已经清查过一遍，一定不会再发生同样的疏漏了。来，民事新闻。市长这边跟你请教，因为那个中秋烤肉的指引是不是已经有讨论了？因为今天桃园在中午的时候已经宣布说停办万人封街烤肉，那么台北市过往都会开放河滨，那今年是否开放？那如果有的话，是不是有其他防疫规定？我们每个星期都会讨论所谓的解封的相关的场域，那下个礼拜二本来也会讨论这个案子，不过还是跟市长说的一样，我们每一周都会检讨看疫情的状况，如果说的确有所谓的 Delta 的病毒，我们会特别的谨慎。
我继续帮三立那个来追问哦，就是有关于那个台北市的运动中心可以发放。可以开放啊，但里民活动中心却只能关闭。是否民政局、体育局、社会局缺乏横向沟通？那不开放理由为何？风险有哪些？我们一直都是逐步开放，不同的场域我们采取的是稳健务实、机动调整的原则。那区民活动中心，其实我们在这个星期二的解封会已经开过了，原则上会在9月7号开放。那公文都已经到区公所，那也要给他们时间准备。那重点还是说，开放之后，我们还是有相关的指引，也都发交到区公所去。我们希望民众参与社区的活动，还是要谨守防疫的规范。